市知名企业苏氏丽人集团20周年庆典即将开始，我们可以看到嘉宾朋友们正在陆续进入现场。知名演员苏氏丽人代言人韩若曦小姐已经抵达了现场。很少穿红色的礼服出席活动，为什么这次会选择红色呢？因为红色是我拍摄第一部苏氏丽人广告内衣的颜色，而且是博妍特意为我选的，所以我觉得特别的有意义。陆博妍，什么衣服？什么衣服？我颜色都一样了。果然不是了，撞衫了呀！是撞衫。你看他俩，这不撞色了吗？快拍下来，快拍下来！陆太太，您和韩小姐的衣服撞色了，您介意吗？陆太太，韩小姐说她选择红色是因为是陆总亲自挑选的，那您为什么选红色呢？因为博妍知道苏氏丽人推出的第一款内衣的颜色就是红色，非常感谢韩小姐的配合。那陆太太，您觉得您和韩小姐谁穿红色更好看一点呢？这个问题嘛，各花入各眼。陆先生，那您觉得呢？姐说的没有错，不过这身礼服是我一位设计师朋友索菲亚为简安量身定制的。索菲亚的设计向来坚持与模特的气质融为一体，如果韩小姐有需要的话，我可以介绍给你。各位，我们还有开场舞要准备，失陪了。表现不错哦。不能给你丢脸。韩小姐，您是否听到了陆总的回答？您怎么看呢？韩小姐，请您回应一下。博妍喜欢的，自然是最好的。谢谢。